Hello， 大家好，欢迎回到我的频道，我是你们的辐射长 Niki。大家小时候应该很常看电视上的动画吧，什么梦幻游戏啊、库洛魔法使、鬼神童子、暴走兄弟等等的。那今天这集呢，生怕就是很多粉丝不懂我在说什么，因为毕竟你知道很多小豆腐呢可能都是在千禧年之后才出生的。总之 anyway， 今天呢就是任性的要走一个怀旧回忆杀的路线。那先说我本人呢，小学时期的乐趣就是在下课的时候去杂货店，然后花5块钱盲买抽一张库洛牌，打开的时候呢就是会有一种惊喜包的感觉，只要开了之后卡片是拿到跟之前重复一样的，就会觉得 Oh my god， 我的人生绝望。然后隔一天呢又要拿到学校，就是跟同学换这样子，而且还要疯狂的收集，就是贴纸贴在贴纸布上面。有人懂什么叫贴纸布吗？总之就是我们当时都会有一个就是邮购的本子，然后就是要看老半天，而且通常都要偷偷的在上课的时间看这样子，就是疯狂的订单啊，然后订购东西。那贴纸布呢也是当时就是很夯的东西之一。那不幸就是如果抽到重复的贴纸的话呢，就是得要跟同班的同学交换，就同学就想说到底有完没完。总之这么多小时候童年回忆杀动画，就一定会诞生超多少女们的初恋白马王子。因为毕竟看卡通的时候谁没有把自己带入成女主角过呢，简直就是希望睡醒然后就魂穿到那个世界当中，就穿越过去，像梦幻游戏那样。所以今天我要跟大家聊聊的主题就是陪伴我长大的那些初恋动画男友。在影片开始之前呢，不要忘了要先订阅我频道，才不会错过任何的新影片啊。首先一上来真的是经典中的经典，哪个七八年级的女生初恋不是羽山丘人？我小时候呢每天都在画渣男的 Q 版自画像，应该不是唯一一个人吧。我觉得小时候就是女生的必画 Q 版一定是那个渣男图片这样子。玩偶游戏故事以身为人气童星的苍田沙男还有问题儿童的同班同学羽山丘人，两人从一开始互看不顺眼到最后喜欢上对方的故事，也伴随着小学到初中还有成长的经历。那我现在回去看的时候真的会觉得 Oh my god， 就是里面有很多小学生突兀的行为，就原来我们当时看的时候是这么复杂的剧情吗？我们看的就是很像八点档的卡通长大的那种感觉。那当时小学在看的时候呢，其实只会顾着想要嫁给羽山丘人而已。那那时候呢真的非常的流行就是人狠话不多的帅哥，羽山呢就像那个孤独的一匹狼，就是个性别扭而且还很双标，只对喜欢的人温柔，就是只要看到他对沙男有一点点温柔的时候，就觉得啊，天哪，太帅了吧的那种感觉。对，就是自古就教导我们喜欢渣男。当时印象最深就是搭配他里面的那个插曲，每一次羽山跟沙男在一起的时候，都会播这个很揪心的 BGM， 就是一秒让我回到寡言王子羽山的初恋回忆当中。那简直就是像跟羽山谈了一场恋爱一样。小时候呢，真的是觉得羽山这个人非常捉摸不定，不知道大家有没有这么觉得？那回去看的时候就会觉得其实也还蛮透彻的，可能是以上帝的视角去看吧，就会觉得羽山其实对于就是这么多渣男来讲，他好像也不算渣，其实也是只对沙男有爱而已。他在跟风花在一起的时候呢，我相信也气死了不少的女生。最后呢我还另外想要心疼加码就是可怜的炮灰小男二号直城这个角色，因为其实在后续的番外结局当中呢，直城的故事是因为以前过度的喜欢沙男，所以导致他再也没有办法爱上其他的女人，然后最后就是扳弯了自己，遇到了追求他的男子，然后所以就决定要跟对方交往，甜蜜的同居当中。虽然是可能过得也是蛮幸福的啊，因为毕竟有找到他的出路嘛，但是就是有那种糖里有刀的感觉，有点意难平，真的。再来第二部就是库洛魔法使啦。库洛魔法使 OP 真是每一首歌都超好听，每一首歌都朗朗上口的那种感觉。而且我小时候真的超级羡慕小樱，就是每一集的造型都像获得百万经费那样子，非常厉害。可能是因为她有知识那样子的头号唯粉闺蜜吧。故事内容是主角木之本因意外的把封印住的库洛牌打开，每张卡片呢都有着不同的能力，而且拥有自我的意识，随意的行动。那为
为了阻止库洛牌对世界造成灾难，小樱就接受了可鲁的委托，将四处失散的卡牌呢回收。当时的口诀呢，我到现在还会背：封印解除，封印解除。我曾经也是对着我家就是超级多的那个库洛牌这样子羞耻的玩，当然到最后就是卡牌现在都已经不知道到哪去了，应该就是被我丢掉了。但不得不说，这部动画真的是每个人物都长得非常的帅。社长自己当时的初恋呢是给了小樱的亲哥桃矢，但我必须承认这个观点是比较清奇稀有的，因为我想更多人应该是小狼啊或者雪兔哥派的，因为毕竟小樱就是当时是轮流的喜欢上这两号人物嘛。但是我当时呢就只顾着陷入就是客桃矢跟月的爱情世界当中，整个就是没有 get 到小狼的帅气，就感觉小狼很小，没有办法当男友的那种感觉。重点是我也才小学生，还嫌弃人家很小这样子，那整个就是被黏上那个口嫌体正直的妹控桃矢给迷得不要不要的。不知道有没有人跟我一样，当时呢就是桃矢跟关月老师有暧昧，我一度就是心碎震撼不已，最后呢发现他原来他的真爱是月之后呢，我就同意。你喜欢的男爱豆今天公布恋情了，是哪个小王八蛋抢我男友啊？但他好像交了一个男友哎。哦，那我同意。不知道大家是不是都这样子的呢？我从小呢就已经同意了，所以到现在也是改不了。只能说就是，如果对象呢，就是打败性别打败不了的话，我会祝福他们。又是一首 OP 一放眼泪破防的神曲。梦幻游戏这部呢是我记忆中最早最早看的逆后宫动画，我自己呢把它取名叫做人人都爱美珠历险记。故事是讲述一名女学生美珠与好友小维呢进入了图书馆的禁区，打开了一本叫做弑神天地书的禁书，两人呢就被卷入书中，来到了奇幻的异世界。美珠不明就里的顶着大女主的光环，成为了朱雀巫女，与七星士鬼秀相恋。作为全书第一帅的男主角鬼秀呢，真的算是超完美的初恋男友了。不仅是颜值高，然后男友力 max 还专情，因为家里呢有四个妹妹要养，养成了就是非常想要赚钱啊爱钱的那种养家好习惯，而且呢非常的喜欢照顾人，对于在意的人呢总是会义无反顾的舍身保护，而且不管吃了多少苦呢也不形于色，绝对是今天介绍三位初恋男友当中呢，就是我现在这个岁数长大了也是觉得可以嫁的角色。只是呢我真的是从小就非常的讨厌美珠，不知道有没有人跟我一样。因为之前我在小日子就是专访的时候呢，就是跟工作人员啊，然后还有受访者雅海老师一起提到梦幻游戏的时候呢，在场所有的人一致都讨厌美珠，就是不懂为何书中人人都爱她，尤其是我最爱的角色柳秀呢，居然也被安排喜欢上美珠的时候，我那幼小的心灵整个都碎了。那柳秀是里面一位就是七星士，是带妹然后男扮女装嫁给君王星秀的人物。那柳秀曾说就是为了爱他可以舍弃男人的自尊，但是没有想到最后居然被作者刺了一个就是莫名其妙爱上美珠的桥段，我真的是从此天崩地裂，而且他还为了守护喜欢的美珠然后就是死掉，我真的是崩溃哭超久的。总之呢动画中的七星士呢也是个别的超级有看头，每个都长得非常的帅，而且非常有个性，绝对是小时候每一位女生就是守在电视上等播出的经典卡通。好啦，那今天的影片呢就差不多到这边。我怎么发现就是今天聊的三部呢都隐隐约约有BL元素在里面。我真的是三句不离初心本业，就是从小初恋也得伴随着腐女的心养成。只能说呢非常好奇大家的童年是否也都跟我一样有这些令你就是心跳蹦蹦蓝的动画男友呢。那小时候的经典动画呢真的是太多太多了，一集真的是完全讲不够。不知道以上这三位人选呢大家是否全员一致，还是你们的清单 list 都另外有谁呢，也都可以在下方留言告诉我哦。那希望今天影片大家看得开心看得有趣，如果还有想要许愿看哪一些动画帅哥，或是有什么想要看的主题都欢迎跟我说说咯。我自己是聊得蛮开的，因为还有很多口袋名单想要分享。那也不要忘了要帮我把影片按个赞，然后订阅加分享哦。 Instagram 的日常像账号呢也顺便 follow 起来。那我是 Nikki， 我们就下次影片见了，拜拜。